今天来了一辆车，司机反映发动机的噪音特别大，我们来确定一下具体是什么原因。能听见发动机有明显咯噔咯噔着火的声音，听声音不像发动机内部发出来的声音。用听诊器听发电机跟发电机导轮，疑似导轮异响。确定是不是导轮异响的情况下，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把发电机的皮带给它摘掉，打着火以后听听异响是否存在。看都看到这儿了，进来的朋友们点点电话的小屏幕，支持一下主播，给主播更好的动力，谢谢大家。皮带摘掉以后，异响消失。用手晃动导轮，明显听见导轮嘎哒嘎哒的异响，就是它的问题啊。由于这个导轮呢是一体的塑料的，单独更换不了轴承，我们只能更换总成。喜欢的给个双击，给个关注，谢谢大家。